是台湾风情录，又有好消息，我迫不及待的想跟大家分享。超强台风丹纳斯曾在台湾登陆时只是个中度台风，结果过海抵达厦门后，却变身成了毁天灭地的末日狂风。那个场面简直像老天爷亲自出马，对北京下了一记血的警告：你们再敢耍流氓，下次我就直奔中南海。先说背景，7月中旬，丹纳斯登陆台湾时，顶多是17级持续风速，台湾的中央山脉就像天然的盾牌，把大半风力挡在背后。按理讲，过了山就该削弱，可恶霸流氓式的台风偏不按常理出牌，飘进福建厦门海面，竟然爆发出11级阵风。11级，连我这在日本住了10多年的台湾人都惊掉下巴。日本每年都会遭多个台风洗礼，但只要预警及时，大家顶多在家多煮几包泡面，地铁依旧准点，便利店照常营业。可这次厦门的景象简直是活生生的世界末日预演，树被连根拔起，电线杆歪成太极，积水深及膝盖。坦白说，比很多强台风登陆日本时的场面还要恐怖。我在日本见多了台风灾情，也见多了政府和民众的紧急应对。台风来之前，电视、手机 app、广播三管齐下，反复提醒，告诉大家该买米、该储水、该撤离就从容撤离。防灾演习更是1年4季不断，学校社区都要走防灾路线图，谁都知道最近哪个避难所在哪，哪个坡道易积水，哪个区要断电检修。你要说日本的天灾防范有多周密，那就是几乎已经将筑堤、防水、加固、储备刻入骨髓，台风来得再猛烈，也不过是生活的小插曲。反观厦门，明明那只是个被山阻挡、已成轻台风级别的风暴，却在对岸掀起惊涛骇浪。厦门的市民至今还在抱怨，哪里来的暴雨洪峰，哪来的狂卷狂风？我身边日本友人更是大呼不解，那可是台湾的中央山脉挡掉一大半威力后的台风，到了厦门怎么就成了噩梦？我只能苦笑，或许丹纳斯也看不惯某些人的嚣张态度，想给他们一个痛快教训。你们天天在台海那边派无人机、军机、战舰转悠，以为自己天下无敌，结果连台风都看不下去，专程来正义之锤一下。更讽刺的是，厦门当地政府和媒体的应对又极具中国式特色，明知道台风路径清清楚楚，暴雨预报滚动播报，却仍让客船出海，游客赴台观光，不把市面管起管严，直到接到积水成河，交通断绝，部分居民被困家中，才开始仓促发放通知。反观日本，哪怕只是小雨就会提示注意足下湿滑，哪怕是轻度台风也会取消学校和公共活动，一切为了将风险降到最低。这种现场对比让人不禁嗤笑。同一场台风，台湾看得见雨幕，政府和民众一心协力抵御；日本心中有数，通盘部署，民生运转日日如常。而中国这边却是大雨倾盆大风怒号后，到处是一片狼藉，救援缓慢混乱。媒体报道永远是党的领导下赢得了抗风之战的官方口号，大批真相和弱势者的呼救声被封杀删除。这次厦门灾情像极了一场活生生的天罚行动，它精准打在了那些整天嚣张跋扈，在国际和海域里恣意横行的军机、军舰、无人机的盲点上。台风给他们的暴力心态来了一记响亮的耳光。台湾大山挡风，保险杠一样的山峰把台风削弱，过海后无任何天然屏障，内陆城市如厦门顿时成了台风试验场。这不就像流氓碰软柿子一样，软柿子咬一个，硬柿子慌一个。我在日本的中国朋友圈看到很多震惊和揶揄的评论，那不是台风，是天在对北京拍脸，明明叫丹纳斯，结果给厦门来了场 diss 大赛。下次台风再来，直接瞄准中南海镜头转播好了。这些调侃虽带笑意，却也映射出真相。无规则的强权愈嚣张，就愈容易被自然法则无情惩戒。有台湾朋友总结的妙，这就是自作孽不可活的现代版。一个被台湾山风大半削弱的飓风，过海后气焰犹存，更是狠劲十足。与其整天打脸别人，还不如先把自家门口的烂摊子擦干净。你天天讲社会主义优越性，集中力量办大事，可是把人安置妥当了吗？把堤防加固了吗？把排水系统更新改造了吗？把人民的生计和安全放在心上了吗？日本朋友看了新闻后，更和蔼可亲地提醒我，在日本，老人孩子都知道遇到台风要去避难，各区的公共避难所都设在防灾标准最高的地方，政府官员会亲自到现场督导，这是对生命零容忍的态度。我赞许地点头，中国要想强大，不能只会大张旗鼓喊口号，更要把民生和基础建设做到极致。而这次厦门的惨痛教训，也许正是北京当局最不愿面对的现实。越是制造对台湾的刁难和威慑，越是把国际邻里搅得风声鹤唳，越是揭示自身内部管理和执行能力的荒唐不足。老百姓挨受自然灾害的创伤，政府和精英阶层却忙于维护面子工程和文宣中心，从不懂得以人为本的含义。我想特别对两岸的朋友们说，台湾的中央山脉和完善的防灾体系确实令人自豪，但更值得骄傲的是政府与人民的合作默契，民众的防灾意识，以及对透明度和责任制的坚持。正因为有了这些，才让丹纳斯来势汹汹，却终究只能在岛屿上交出一个受挫答卷，迫使侵略者在对岸狼狈为安。对于中国大陆的读者，我更想强调，任何形式的大话都比不上硬核的实干。与其每天在社交媒体炫耀统一大业，散布必胜台湾的威胁，不如把口号替换成我守护好防潮堤，我升级好排水，帮我检修好电网，这样才是真正的人民至上，也是真正的国家强盛。我还要给所有读者提出一个有趣的想象，
假如台风有朝一日想跨海打脸，却发现面前树立的是一条条坚固的堤坝、宽敞的排水沟、坚韧的电缆、完好的避难所，那时他再凶猛，也不过是山顶的风声。而那些贪大求全、只会喊口号、玩形式主义的官僚们，则早已被历史风暴无情卷走。最后，让我们不要被新闻洪流淹没，也不要让形式主义和口号成为防灾的唯一武器。真正的勇士懂得在风暴来临前准备周全，真正的国家懂得在危机中自我反省、汲取教训，真正的人民以行动书写生存答卷，以智慧和勇气筑起安全堤坝。愿丹纳斯这次跨海横扫成为所有人的警钟。口号固然能鼓舞士气，但只有实干才能赢得未来。愿我们共同携手，尊重自然，尊重规则，尊重人民，用真本事和真诚守护这片自由繁荣的土地。各位支持我的朋友们，请您帮我的节目点一下赞吧，然后再帮我点一下热推按钮，帮助我更好的成长，我感激不尽。我是台湾风情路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大家觉得我讲的有一点意思，欢迎各位点赞关注，你的支持是我更新下去的最大动力。